Hello，Hello，Hello，hello, hello, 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的视频呢是一个空瓶季的下半集。上一个空瓶季已经聊完了所有的护肤品和化妆品，那这一个空瓶都是我的洗护产品和香氛产品。这一次的产品超级的多，我放在了一个这么大的箱子里面。如果你对这个视频感兴趣的话呢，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啦。在视频开始之前呢，还没有关注我频道的话，赶快下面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最新的视频啦。东西呢我就不按顺序了，我就从上说到下，先说四个香氛产品，都是我常年放在厕所里面。现在这个家的厕所离卧室特别的近，厕所里有潮的味道呢，它会进房间里面，所以我现在都是在厕所里面长期用着这一些香氛产品。这几个香氛都没有一个踩雷，而且味道都超级的好闻。唯一的缺点就是刚拆出来的前一个星期，它的味道会特别的冲，会特别的香。如果你的厕所不是那种特别大的话呢，那它的味道你会觉得有一点点的过浓。一个星期之后，它的味道就会特别的淡，但它不会说淡到让你闻不到，味道会若隐若现的存在。70毫升的香氛差不多可以用4个星期，有的时候稍微撑一撑的话呢，是能用到第5个星期，但是它往往到了最后一个星期，几乎完全没有什么味道了。它的每一个价格呢，其实也不低，差不多在8到11、12刀之间。如果你觉得香氛对于你很重要的话呢，我觉得大家可以试一下。它里面的这两个都是玻璃的，其实我觉得质量来说的话挺不错的。像这个小罐罐，如果你想留下来的话，把它洗洗干净，插一支小花，或者做一个装饰品吧，也是挺好。不同的这个芳香，它会有不同的瓶子，像这个瓶子呢就会比这一款大一点。家属用完了2个尔木桃的洗脸巾，它是加厚的卷筒款，家属是超级的喜欢。他现在在用的另外一款洗脸巾呢，他就觉得洗脸巾不够厚，特别的薄，不会掉屑屑，质地也不会说特别的粗糙，也不会滑脸。对于男生女生来说呢，我觉得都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如果大家碰到很不错的折扣的话，是可以囤的。如果你喜欢加厚款的话，这一款很好用。擦完脸之后，基本上那一张洗脸巾不会全部都湿，可以继续二次利用的，擦一下桌子啊、地上啊都是很不错的。它这个吸水性特别的强。来给大家吐个槽 ，Foreo 他们家的牙刷，这一款是给我们家家属买的，我自己用的那一款是粉红色的。每一款牙刷都是有一年的保修，那我那一款还没有用满一年就已经不行了。就是插电呢，它是灯有在闪，但是打开呢就是打不开，是它是有电的情况下它不能用。联系了客服，然后换了一个新的。我们家家属的这一款是没有什么毛病的，但是在用完了1年半左右吧，它现在就是跟我那个情况是一模一样，充电能充，用用不了，这个保质期只有1年，太短了。牙刷很不错，整个刷牙的使用感受、享受度，我觉得都是可以的。下一个我会考虑去买飞利浦的那一款电动牙刷，牙刷本身是这种硅胶，他们家洗脸机是一样，刷牙握在手里触感还是挺不错的。头是有两种，一种是纯硅胶的，一种是外圈是硅胶，里面是牙刷。我自己用的是纯硅胶的，然后我们家家属是用里面有毛毛刷头的那一款，两款用下来其实感觉都很不错，他们家需要把这个升级一下，问题太多了。漱口水我是用完了6个，我是漱口水大户，每天晚上用漱口水，我一点都不会吝啬，所以就用完了6瓶。有一些是真的很好用，我很喜欢，有一个是比较踩雷的，就是这个李士德林的漱口水，它太辛辣了。当然我知道有些人会比较喜欢比较辣一点的漱口水，但是我的话呢就比较喜欢稍微温和一点的，它不需要那么辛辣。不仅我牙敏感不舒服，而且整个口腔都特别的辣，它不是只辣你的牙齿，它辣你的整个口腔、舌头、舌苔。这款使用感来说不是很喜欢，如果它这个辛辣味可以降低一点的话，我觉得它会是一个很不错的漱口水。这两个日本的漱口水是我之前就用过，然后后来回购的，他们俩都是那种花香味，我觉得就是很温和很舒服，使用感受也好。按照它这上面写，它其实是主打口臭、口气清新、口气净化，这些其实对于牙齿的杀菌来说没有太大的效果，但是它也是个漱口水，怎么说它也是有带一点点杀菌的效果。用下来的话呢，我觉得是使用感很不错的漱口水。喜欢这种花香味不是那么刺激的话，可以考虑一下他们家的漱口水。这款漱口水我觉得就是药妆店啊哪哪都有的卖的，我觉得很不错了，就是性价比特别高，这么大一瓶一升，带美白，也有帮助你的牙齿修复，也帮助杀菌的。如果你不想去买那
那些比较贵一点的那种漱口水的话，就想找一个平价的每天可以日常来用的话，去药妆店买它就可以了，这款很好用。两个 Hello 的漱口水，这个是我去逛药妆店的时候看到这个新的牌子，所以就买回来试一下。比较喜欢的是这个白色的，黑色的是有带 coconut oil， 这个味道有一点点怪怪的，我自己不是很喜欢，我更喜欢是这个薄荷味的。当然它也是有带了芦荟和 coconut oil， 如果你不是很喜欢那种奇奇怪怪的味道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选这个白瓶。这个黑瓶的味道很奇怪，但是两款的杀菌保护你的牙齿都是很好，而且它们不刺激，你的牙齿不会有任何损伤，它也是对于环境很友好的漱口水，我觉得这一款大家可以试一下。干发喷雾，这个 IGK 最有名的经典的头发喷雾，买了太久了，在丝芙兰买了一个套组，主打的是 IGK 的头发喷雾，这一款我一直放着一直没有用，应该有至少2年多了吧，现在喷是喷不大出来，感觉喷出来一个寂寞，味道很香很浓郁，往头上喷什么粉末没有喷出来，但是那个味道能把你熏得够呛，感觉过期了能把它给扔掉了。干发喷雾是好用的，而且吸附力它这个去油力也是挺快的，每次我不管用任何的干发喷雾，喷完了之后我头发上的油被吸掉了之后，头发会变得很硬，像涂了那种什么油一样，就发根这边会特别的硬特别的干燥。只要用了干发喷雾之后，每一次晚上回到家我都必须要洗个头，不洗头的话这个头发根部特别的干燥很难受，而且梳子梳也是梳得特别难受，可能是我自己个人的原因，就是不适合干发喷雾，这一款就一直没有用，现在就过期了。发膜类我也是用完了超级的多，我感觉我一个手应该是拿不住的，总共用完了8罐，我这边就一个个来讲。先是资生堂的这一款网红发膜是好用的，之前我也买过几次了，在以前的控评记里面也是有跟大家说过，这一款很好用，使用感受都特别的舒服，它能修复你的毛鳞片，让你的头发重新顺滑有营养，所以这一款的话就是如果碰到一个很好的价格大家可以去冲。爱丽小屋的这一款修复型发膜也不是我第一次用了，之前我也有买过它这个330毫升的大支，我也有买过他们家的小支装，特别好用，唯一的问题就是它不好买，像这个大支装的话去 Winners 得淘，如果你碰到它正好有的话呢可以多买几瓶回家，在加拿大本地的话呢你可能其他的平台能买到它的小支装，但它不会卖330毫升的这一个。使用感受来说我觉得没有资生堂那一款那么的舒服，因为它的味道不是那么的香，洗完头发之后不会有香香的味道留在你头发上，但是它的修复力是足够的，刚刚染过头发或每天都需要烫头发的话，发膜是一个必须每次洗头都要用的一个产品。两个 Bumble and Bumble 的发膜，这两款发膜使用感受让我很不舒服，第一是因为它这个外包装它是这种硬的这种包装，用到下面如果你手湿着然后需要这样把它挤的话，它这个包装太硬，它这个弯就特别的难弯，然后还会飞出来，你这样挤呢就不是很好挤，必须得把它剪开来才行，我用到最后我就不想把它剪开来了，而且这个材质特别的硬，剪开来的话呢它那个边边角角也会拉伤手，这是第一个我要吐槽的包装。第二点我要吐槽的是它里面的这个发膜质地，一个 invisible oil mask， 一点都不 oil， 挤出来是完全没有流动性的那种一坨一坨的，上头之前你需要把它在手心里面先乳化，把它给在手心里面涂匀了之后再可以上头，它不像其他发膜都是软的，它是硬的那个膏体，洗完头之后它是能让我的头发变得顺滑，但是使用感受又那么难受，这个包装又不好用，发膜用完之后又没有让我感觉头发特别的顺，就只是很正常的顺，它就是一个很没有用的产品，这个有点雷。 L'Oreal 不同系列的两款发膜都是这种保湿修复类的，这两款发膜我很喜欢，上头发很舒服而且很容易抹开，用完了之后呢我的头发也很顺滑，如果大家就是不想去花太多钱在贵价的发膜上的话呢，那直接去药妆店买这个 L'Oreal 的发膜就可以，每一个系列都出了洗发膏、护发素、发膜、发油，选择性呢特别多，针对不同的发质，有的时候我在药妆店想起来我家里还缺发膜的话呢，我就会去囤几个 L'Oreal 的。袋鼠家的发膜我觉得这一款就不用多说了吧，几乎在我所有的控评记里面它都有出现过，因为真的很好用，便宜大碗，
之前药妆店打折的话呢，它是卖2块多，现在因为这种 inflation 所以它涨价了，现在打完折的话呢是3块多一瓶。如果大家看到3块多一瓶的话呢，就可以去囤，很好用，每次用完之后都感觉你的头发喝饱了水，充满了营养的感觉，而且头发超级的顺滑，一点打结都没有。但是如果你分叉多的话呢，我觉得大家还是先要把分叉剪掉了之后再让你的头发去做发膜，要不然你即使有发膜去滋润你的头发，但你的分叉还在那里，它没有办法去去掉你的分叉，这个还是需要靠自己或者去理发店的。剪分叉和用发膜都是必须要有的，两者不可缺一。这个是我在 Winners 淘的这种比较无名的发膜，当时家里一个发膜都没有了，必须要去买一个，就赶快冲去 Winners 买了。味道是这种花香，然后又带了维他命 E， 但是用完它之后我觉得就是一个很平平无奇的护发素，滋润度根本就不足以称它为发膜。用完它之后你的头发可能当时顺了，但是睡一晚上之后你的头发该打结打结，滋润度也不够，发尾根本就没有被喝饱水或者有营养，所以这款很雷。说两个私密洗护产品，一个是日本的，一个是北美当地的。这一款 Summer's Eve 是我之前空瓶记里面就有说过很多次的，5合1的一个私密洗护产品，很好用，很温和，不会让你的身体觉得任何的不舒服，而且洗完之后呢也是特别的干净，特别的清爽。这一款就是药妆店满满都有，如果大家需要的话呢可以去看一下。那这一款 PH 日本的这个私密处洗护产品，我觉得它的香味很好闻，当然两款都是这种透明啫喱质地，但是这一款北美的就是没有什么香味，日本的这一款它的味道花香味会比较大一点点，有一点点花香味我觉得也是好的，香味不能太浓郁，挺温和不刺激的。身体磨砂用完了这两款，买它纯属是因为被它的这个包装给吸引了，这种夏天椰子树 Flamingo 又有椰子在这边画得很好看。如果你之前从来没有用过身体磨砂膏，你第一次要用的话，我很不建议去用这种特别粗颗粒的，你的身体会觉得很痛。很便宜，10块钱左右，量也是比较多的。这款身体磨砂膏完全是因为它这个名字 Happy Skin 而吸引的，它这个牌子我从来没有听过，也是在 Winners 买到的。现在 Winners 有他们家好几个不同的身体磨砂膏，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们家的磨砂膏有一点点的奇怪，当然颗粒还是跟刚刚那一款一样都很粗大了，但是他们家用完之后把那个粗粒的盐洗掉之后，它是有一层滑滑的在你皮肤上，然后你需要再冲洗之后它那一层滑滑的才会被洗掉，然后你的皮肤才是干干净净的。用它的话呢，你需要冲洗你的身体时间稍微久一点，把那两层都给冲洗掉了之后，皮肤就会特别的顺滑。我用的这一款是薄荷味的，它的薄荷味很好闻，不是那种香精的薄荷味，是那种很天然的薄荷味，不管是使用感受还是闻上去的，对我来说都是一个很享受的体验。身体磨砂膏说完，来说一下两个身体乳，在北美药妆店都是能找到的，都是很好用。我自己更偏向于多芬的这一款，因为它的味道很好闻，更偏向于那种皂基的味道，他们家多芬的肥皂沐浴露的那种很舒服很安心。味道来说的话呢，我更偏向于多芬，但是两款的滋润度来说我觉得都是够的。冬天开大暖气用完它之后呢，也不会感觉身体有任何的干燥，夏天用的话呢就是有点太厚重了。来说一个很可爱的沐浴露，我有用完其他的沐浴露，但是那些沐浴露都太日常了，所以我就不想放在这里面，而且功效的话呢也没有说让我太新奇，所以我就没有把其他的沐浴露瓶子给留下来，只留下来了这一个。它是韩国的，这个做的很可爱，当时买它就是因为这个包装，做成了这种有一点点像他们的酸奶味道，就是那种草莓酸奶，用它洗身体的时候呢就能感觉我自己泡在了一个草莓酸奶里面，就是很小女生，很有氛围，周边都是那种草莓泡泡的感觉，用它很舒服，洗它呢也是就跟正常的沐浴露其实功效是一样，能把你的身体洗得很干净，但它的这个使用感受让我觉得特别的舒服，特别的可爱，很享受，把我带回了18岁的那种感觉。来说一个头发喷雾 Living Proof， 我是在用完头发精油之后我再去用它喷在我的头上，用完它之后没有感觉太大的
的功效，可能我这个是一个小小的旅行装，功效并没有那么明显。反正我用完它之后没有感觉我的发梢有任何变化。用完了一堆牙线，这些牙线其实都是一个牌子，以前我是不用牙线的，我觉得牙线是会把你的牙缝弄得越来越大，所以我很排斥用牙线。但几次洗完牙之后，就是洗牙师跟我说你一定要用牙线去把你的牙缝缝里的东西给清除掉，所以我才开始尝试用牙线。每天晚上刷完牙之后呢，都用牙线去把它稍微清洁一下，一天我只用一次，我不会用太多次。现在再去洗牙或者补牙的话呢，补牙次数就减少了，有可能就是因为我每天晚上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在我的牙齿上。牙线是大家开始需要尝试去用的一个产品，即使它会把你的牙那个缝缝变大，但是我觉得它能保证你口腔清洁，让你不会有那么多蛀牙的话，我觉得它是生活中必须要有的。用完了一个固体香风，这个香风用完之后，我对于固体香风这个幻想就破灭。我不想给大家在镜头里面放了，它这个固体在空气里面化掉之后，它变得特别的恶心。它现在里面还其实还剩了一点点，它这个让我感觉就是像木乃伊的那个干尸干巴在那里皱皱巴巴，特别的恶心。我以后是再也不会想用这种固体香风了，即使它的味道再好，但是它这个里面这个东西太恶心了，那么你每天在厕所里面看到它，这个心情也直接会荡下去。花王他们家的柔软剂很好闻，它这个味道特别的温和，满满的花香味，跟衣服一起洗完，你的那个衣服残留的味道就有一点点这个花香味，超级的舒服，超级的温和。而且它也是有带了抗菌二阶段的消臭除汗的，上班啊或者出了很多汗水的话呢，它都可以帮你消掉，也是24小时抗菌，帮你防静电。这一瓶的话用了差不多有1年半左右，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用的柔软剂。说两个药类，其实也不算是药类了，就是正常日常用的药。如果你是有鼻炎的话，在北美这边一定要去药妆店找一下这个鼻子喷雾，它的这个功效特别的快。我鼻炎的过敏炎是灰尘跟宠物的毛，当然因为我们家有了猫猫之后，我这个对于宠物毛的耐受性是越来越高了。有的时候家里面有很多灰尘的话呢，那我鼻子还是会过敏，会打喷嚏打不停，也会流鼻涕。每次用它喷一下之后，我的鼻子可以在5分钟之内症状缓解，甚至到没有。所以这款的话，如果你在北美也是鼻炎的话呢，真的可以去试一下。每次回国我都会至少带一瓶回家去备着。国内你吃那些中成药的话呢，它中成药的药性很慢，你可能需要吃1个星期才能缓解，但是如果你用一下它的话呢，你5分钟之内就能解决掉问题。说完了鼻炎，来说一下结膜炎。我的毛病特别的多，但是主要的原因都是因为鼻炎延期的一个老牌子了。我很早很早以前，应该有差不多10年吧，10年前我就在用这个牌子。它去结膜炎的这个症状能在1分钟之内直接缓解，你眼睛比如说揉得很红，肿得很大，滴一下它，1分钟之内直接解决你的症状。用它唯一的不好呢，就是滴进去之后特别的辣，特别的刺激，那一下可能会觉得哇、哦、眼睛好辣，但是辣完了之后，它在帮你消完炎之后1分钟之内，你的结膜炎的症状直接没有了，是常年备在家里面。最后一个产品是 CK 他们家的香水，这款香水也是我很早期很早期很早期，那时候在香水坑里面徘徊了很久的时候去买的。现在就一直在把我之前的那些买的香水全都把它给用掉。不是每天在身上习惯喷香水的话呢，可以把它喷在衣柜里面，把它喷在衣服上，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我就是用香水去熏我的衣服，熏我的衣柜，每一次我拿哪一件衣服出来穿呢，我的衣服上都是香香的味道，而且不会特别的冲，只会有很淡的那个味道，甚至有的时候可能就没有味道了，它都消散完了。今天的空瓶记呢就到这里了，所有的洗护产品跟香氛产品都介绍完了。如果有给大家种草哪一款产品的话呢，也欢迎在下面告诉我。如果也有你很喜欢或者很踩雷的话呢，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也欢迎在下面点赞这个视频，关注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你就不会错过最新的视频了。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